清澈了嘞。叫什么叫？不要，没人叫。而且没有风，对，然后又没有风。哦。有人放枪吗？你早放。有机会有啊，大家很想要不是吗？那真的好。大家都是手机，一人一只手机。哦，录影。那个因为在 X 里面，他手机还会录他们的口罩。你家那边有人说蛮清楚啊。对，还没成功。好冷。我感觉有点干了。说我每年开9%，那个还会跳。对，这边说你别叫，哎，我那个没有来。对，我都没想到这个。这什么啊？那我要该送他，背面。我该送他傅杰义吗？舒服不杰。有2个小时，那个200多米。放完衣服。他第几个下来打完一枪都来了。那他可以跟下面人打击啊。下面人。这好像都很震撼。100。在最下面。这是现在是讨论起来是广的。哇！你说旧的那个。哎，拄好风浪有一边出而已。怎么感觉都没有那个轰轰轰的，没有那种震撼。笑，我好想笑。哇！都是喜欢。哇！这次颜色比较鲜艳。可是以前好像比较忙，对不对？啊，烟雾呀呀！我有一次看它很像烟雾弹。太傻了，都不会那种蹦。现在烟火是环保的呀。环保是。哇！哇！好看啊！对啊。这是今年的颜色比较鲜艳。啊，今天比较彩色的感觉。对，今年是橙色。哇！比较缤纷的感觉。还有，我才刚刚讲而已。以前的糖果，之前都是单色。之前感觉很爆炸，很多烟。对，之前是单色。去年好像是变紫色。对，之前就是砰砰砰砰。色比较远。那今年之前就是像这样，今年是橙色。哇！今年有那么久？比如说，你是因为糖果比较有爱心。我觉得有点安静，肩膀酸的。有帮你录影啊！哇！30秒会挖一次。哇！酸的。最好看的，这不小心在放烟火啊！还有啦，还早哎，够远啊！